说起长江750摩托车，可能大部分年轻朋友都比较陌生吧。长江750三轮摩托车是我国最早的一批摩托车品牌。在我国经济发展的初期，人们的经济实力普遍较弱，所以摩托车就成了最好的代步工具。长江750便是这样的时代背景下应运而生。由于长江750是三轮车，所以又被老一辈人称为垮子。但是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，摩托车的市场逐渐被汽车代替了，长江750也于20年前停产了。最近有消息，停产20年再度复出。经典长江750摩托车50000的价格，这也让老一辈的人热泪盈眶，他们的青年记忆回来了。长江三轮公司带来了长江750的最新车型，新的长江750依旧沿用了经典的外观。作为中国摩托车的情怀品牌，长江750共有4个版本可以满足消费者不同的需求。军事版本的长江750整体并没有多大的改动，不过外表采用了符合军队气质的蓝绿色。如果你是一个军事迷的话，这款车会非常的具有吸引力。5.38万到5.58万的价格也是很合适。探险版涂装上非常具有贵族气质的土豪金色，极具收藏价值。如果开上机，回头率是非常高的。5.68到5.88万的售价完全符合其气质。警用版搭配了许多高端的设备，非常的有气势。警察们开着这辆车，想必非常有威慑力吧。由于配备的设备要多很多，所以价格达到了6.38万。当然，长江750最经典的还是两轮版本。复古的造型和威猛的车身比哈雷还都要酷炫，价格3.39到4.08万，很值得购买。动力方面搭载的是650cc 双缸发动机，为车子提供强大的动力，最高时速可达153公里每小时。作为国产摩托的情怀，长江750这次回归无疑是让人高兴的，不知道作为消费者的你们会怎样选择呢？